嗯。哎，快点快点，酷哎！啊，我一个人都 RPG 大师的，但跟我讲说一起去4个人，真假的？啊，谁要退出啊？好可怜哦。哎，还忘记加实用性，还忘记加纸卷了。自由搭配哦，其实还不错啦。搭配一下吧。可以换吗？不知道。把谁踢掉？把博士踢掉。随便你。先不要踢博士好了，博士有打火机耶。可是他还是在你队伍里啊。对啊，所以我先不要踢博士。我谢谢是什么？乌梅枝，他一动也不动了。等下再来换。博士现在有打火机，不能轻易换掉。可是他还在你队伍里，所以应该不会。比你更过分，好过分！要加纸卷。那里是出口。我要先去拿宝箱。我家的狗又在游泳了。这个木锤谁的武器？看一下。啊，那个芳芳吧。看一下。等一下，探索一下。思路。哇！干嘛？小小。没东西吓你啦。没事。还有走过了，忘记了。慢慢走，小心一点。找到了。草奶冻。啊，我家的狗真的超可爱的，超可爱的。什么？怎样？为什么不能从这边走？是不是？因为那个石崩。哎，怎么变色了？哇！为什么变色了？是干嘛的啊？交换队友用的。是哦，那就没用了。好。哎，真的耶，不会有事哎。还好我刚刚都探索过了。耶！哇，对，又按了。这里没东西吧？为什么刚刚没有？说不定几率很小。
在这里只能慢慢走，不然会出事。这其实是那个桂花乌龙啊。哦，好丑，不要那么大力啦。好了，换了。好怂的音乐，混乱，好。果然我就知道芳芳很厉害，看秒杀。不是牙签有用吗？我以为他是拿那个药水泼人之类的。哇，谁暴击啊？芳芳。哇，他真的暴击。芳还蛮容易暴击。这里不能走。那上面那个嘞？不知道，就看。不然那个嘞？巨蚁怪。你看芳芳暴击。暴击。你看，就是这个。哦。嘿。真聪明。他是给我们看一眼，是不是啊？别不想。好酸。我听到他的心跳声，咔咔的心跳声。他超可爱的。鱼骨爪，应该是猫的。对。还有什么玛丽猫？可以再往上走。走啊！等一下，刚刚这边还有东西。啊，那还有。没了。真的没有。我已经完全，唉，算了，人事已尽。嘿，升级了。好，仔细看好。这里不能走。我靠！你要来妨碍我多久？他竟然不知羞耻的一直来纠缠这卷卫生纸。我不想看着这卷卫生纸，我可不可以换芳芳来？不行，看来是无法。所以我觉得他发金币真的是发的好不手软。嘿嘿，反正，没有通道了吗？有啊，这里。卫生纸啊！哦 ，I see you。没有通道了，白胶，一定是给洋芋片用的。那要怎么走？走回去啊。习得太猫压顶啊，好怪！想到啊！而且为什么他先攻？换你来，害我不行了。好吧。
哎呀，咔咔。我关掉喽。先不要。我以为会有食蚁兽之类的。哎，没有通道，放他出去一下吧。你可以从这边出去，你从这边出去有2个通道，再走出去。放他出去一下吧。芳芳的技能是什么？金毛方方亮亮。哎，那是红毛吧？变啦。啊，去，不行，关掉。另外一个通道在哪？另外一个通道在哪？再往下走，再走回去。走哪？走哪？走回去就是你刚刚看到下面有个通道，对吧？哦。那只蜗牛的背上还有人脸。不小心关掉了。你刚刚看这个。哦，我找到你刚刚看的。人面蜗牛。你是看 RPG 制作大师吗？不知道啊，哪里？你说这个吗？对，然后再往回走。我走了几层我都不知道，其实。这里来过啦。对啊，就是一直走，其实我一直往回走啊。什么？回到这里了对吧？然后往这边走。对，继续，一直。这里还有一个洞。原来。我就是要回来看这个而已。哇！好丑。宝箱嘞？一生只为宝箱。好，应该是刚刚那个。哎，芳芳提升了耶！切到我们现在换装备好了。哦，更强。好了。哇，白胶超强的。木锤真的给他了，你怎么知道？沙子。芳芳上面那撮红毛盖掉那个人面蜗牛的壳。为什么就偏偏要在我开宝箱前一刻呢？